我要开始开动第二盒了。哇，12:25的杭州非常炎热，我为什么在这么炎热的大中午跑出来？因为在杭州的一个朋友告诉我，有一样美食会让我吃的巨上头，而且只有现在去吃不排队。哇，这个大爷太帅了，太热了，杭州太热了，杭州太热了。就是这家小小的店说吃了这个东西就会巨上头。哇，好多人外地赶过来就会吃这个。这个一盒是多少分啊？那给我拿四盒吧，拍一拍你们做可以吧？这是米粉吗？是的，大米粉。哦，这上面是一个布吗？我感觉这上面是纱布。哦，这上面是纱布，可见它多薄。一张粉，然后切一半，然后滚，是吧？对。小葱肉、香菇、木耳，哇，料是真放的蛮多的。是，满满一条跟着我们。哇，这个滚的感觉好解压，好治愈，有点像迷你版的肠粉感觉，就看着就糯糯唧唧的。对，它口感也是很糯的。这个有酱汁吗？会有那个蘸水的。就蘸料。对，那个也很灵魂的，蘸料也很灵魂，是吧？买了四份混合，应该够我吃了吧？够了，你自己肯定够了，两盒就差不多了。我食量比较大，看他做的时候我已经流口水了，赶紧趁热来尝一尝能让人巨上头的美食是什么样子。我们出发找个路边，杭州真的哪边都有小河啊。哇，我把酱料倒进去。哇哇，看起来还是蛮诱人的吧。哇，尝一口。嗯，这个酸香，然后还有辣椒的提香就散发开来了。哇，我这个是香菇的，真的好 Q 啊，好软啊，真的很上头。外边是特别薄的一层那种软糯的皮，很 Q， 里边的料其实是很有颗粒感的，而且很有嚼劲的，口感特别好。哇，一定要蘸这个灵魂酱汁，又提鲜又提酸，然后辣椒又提香，看看里边的料满满当当哦。嗯，哇，这个是木耳的。木耳就是那种脆爽的感觉，然后加软糯的感觉。哇，这口感，我觉得木耳的口感让我觉得现在是最好的。哇，真的很上头。哎，小葱肉，小葱肉应该是他们家卖的最好的，因为我到那边买的时候他们说小葱肉已经快没有了。哇，这个肉香感、葱香感QQ 弹弹，好上头，真的好上头。除了口感上面让你上头以外，它这个灵魂酱汁真的也很让你上头，那种酸度、辣度、鲜度，哇，全部散发开了，让你闻起来就特别有食欲，特别想吃。哇，超好吃，真的超好吃。我要开始开动第二盒了。哇，给你一盒吃，你推荐的不错啊，真的上头啊。这三种口味我最喜欢的就是木耳，因为这个木耳是爽脆的感觉，加上这个蘸料，加上外边的软糯，哇，这个口感真的棒极了。这个东西就是你一个一个根本停不下来，都是想把它吃光。哇，我估计女孩子们肯定很喜欢这个东西，太好吃了。我刚刚进店的时候啊，大部分都是女孩子在这边买。去买了，你去买了，给单了。你还我两盒。还三盒。三盒。大几点？真的很上头，我朋友已经比我先吃光了，估计都饿了吧。这个令人上头的小肠粉，重口味口感，我打4.5以上观点，代表四哥本人。